周杰伦和昆凌婚后迎来三个宝贝儿女，一家五口幸福快乐。时常在社群上高调放闪的两人，近日越来虐单身狗啦。只见周杰伦在社群上晒出和老婆穿着高尔夫球装的照片，并在内文写下“打球平常我喜欢乱穿，今天听老婆的”，并附上笑到哭的表情符号，更 tag 昆凌的账号。对此，昆凌也转发该则贴文，写下今天的搭配 OOTD。小两口这逗趣的互动瞬间吸引数十万人关注。先前周杰伦曾发行《听妈妈的话》，这次让不少网友在留言区敲碗，新歌《听老婆的话》。下张专辑主打就这么定了。然而这群人应声也来报道留言听老婆的九世天，第二人也笑称 Happy Wife Happy Life 啊。